我告诉你，进了宫就荣华富贵，不进宫就满门抄斩。你在干什么？你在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放开我娘！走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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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！我去。同归于尽。哎，刘，这是哪儿啊？走错了？哎，没有，是这儿啊。这怎么成新房了呢？布置成新房了，那新郎新娘是谁啊？是人还是鬼啊？你到底是狗皇帝，还是我们家阿丽？难进呢，你别着急，我慢慢跟你说。哎，咱先喝口御酒，哎，庆贺庆贺，哎，咱们庆贺一下，来，喝酒。不行，这酒不能喝，有毒。嗨，皇宫里的酒哪来的毒啊？来，我放的。你放的？大梅，我说你可真行啊，皇上喝的酒你也敢下毒啊？是那个阿丽让我放的。那个阿丽。哦，哈哈，是不是也是个郎中？对。块头比我大？对。留个小胡子？对，就是他。啊、哦、这小子让我蒙害亲夫啊。要是他放的药啊，那就没什么事了，就可以喝了。你知道他是谁吗？他谁呀、啊？什么人？这里是皇上行宫，还不赶快下马！皇帝行宫，我终于找到大皇帝了！报！出什么事儿了？啊！天哪，连戏文编的也没那么离奇呀、啊！皇上变郎中，郎中变皇上。皇上就在我身边啊，同唱一出戏，同喝一锅粥。你接着往下说，是不是还同睡一间屋啊？哎呀，没有了。公公啊，这个赶快到御书房去，有紧急公事。哎呀，这么晚了还能有什么紧急公事啊？这样吧，公公，你让我先把这边的事情问清楚了，咱们再去啊。事关国家军机，只有皇上才能处置。快走吧，快走吧。行。哎，大梅啊，我先去一下啊，你在这等着我啊。哎，这假皇上都这么忙，那真皇上呢？那就不是人干的事儿了，那是。嗯，你别再打岔，回来我再审你。审我？啊，你跟皇上的事儿，你还没跟我交代清楚。快走吧，快点。嗯，微臣宋文龙叩见吾皇。
哎，宋大人，半夜三更的你跑这儿干什么来了？吓我一跳。微臣是爬安的刺客，进宫行刺皇上，所以特地在这儿巡逻保护着皇上啊。哎呦，宋大人可真是忠心可嘉呀。啊，起来吧起来吧。谢万岁万岁。那个美人儿您喜欢吗？美人儿？那哪个美人啊？就那个高升戏园那大梅啊。啊，那大梅是你抓到宫里来的。皇上想要的人，微臣怎么着也得给他弄来啊。我没让你把他给抓到宫里来啊。您不是说过吗，那大梅是天下最美的女人。对，我说过。对，皇上要是在身不能再耽搁了。宋大人，我交给你件重要的事情，这件事啊别人他办不了。微臣愿为皇上效劳。上回那个刺客的模样你还记得吧？那小子化成灰我都认识他。好，你去把他给我抓来，抓住了我给你升官，连升三级。遵旨，微臣一定把他抓来。走吧，咱们快走吧。走。哎，这人谁啊？怎么这个样子？舍楞。舍楞？爱新觉罗舍楞。爱新觉罗，听着像皇族的名字。那你再瞧瞧这人，像个要饭的。他是圣祖康熙爷的孙子。什么？康熙爷的孙子？哎，皇上的兄弟啊。嗯，人看着像铁塔，脉搏弱的连小孩都不如。这也难怪，从宁古塔跑到这儿来，这一路上也够瘦的。哦，好好一个皇族，跑宁古塔干嘛去啊？他是被发配到宁古塔的。发配？哎，那他到底是皇族还是逃犯呢？这话就长了。哎，你听过康熙朝九王夺嫡的故事吗？哦，民间传过。九王夺嫡，说是当年几个阿哥打起来了，魏征王位打得头破血流的，是不是？雍正爷登基以后，跟他作对的阿哥，有暴病而死的，有被囚禁的，也有的人被发配到宁古塔，永远不许回来。那这个就是被发配到宁古塔的吧？他是十阿哥晕娥的孩子。哦，哎呀，可怜呐，郎中。啊，你可一定要想办法把他救活呀。啊，行，还有救，你放心吧，我两针扎下去，明天一早让他缓过来，缓不过来你倒我牌子。青青姑娘，你坐这干什么呢？赏月呢？光临大哥，我托你查的事怎么样了？哼，别提了啊！关于楚夫人，所有的文字记载，通通都给奉命销毁了。奉命？啊，奉谁的命啊？这还用问呢？奉你爹何大人的命呗。我爹为什么这么做？这一定有原因。大哥，你得帮我查下去。嘿，就是因为有原因，我才不能帮你查下去呢。大哥，我求你了。哎呀，我求你了。你放过我吧，啊！我没有死在刺客的刀底下，我非死在你爹刀底下不可。我爹，他是不是我爹呢？啊！你问我呀？你别问我，我不知道，我什么都不知道。哎、大哥，你不帮我就没人能帮我了。哎呀，蜻蜓小姐，这事儿我帮不了你什么忙。你帮帮我吧！你听我说，你就饶了我吧。大哥，他是谁啊？他是贱内、也就是我老婆。那他又是谁呀、啊？他是，
她是小姐，何大人的千金啊。哼，行啊，皇上你，前头刚把我抢进宫，后面又跟了个小姐。哎不，哎呀，这不是一回事啊，这。哈哈，大美，咱们先回去，青春小姐明天再说哈。哎，胡大哥，哎呦，还难舍难分呢。啊？要不要让他进去，我回去？不要，青春小姐，你先回去吧。你刚才说那件事儿啊，我答应你了。哎，你干什么呀？人家是大人的千金，哎，你听我解释，他是何大人的。楚夫人呐、啊，是雨伞房一个有名的画师。啊，20年前突然失踪不见了。神秘失踪，那就有名堂啊。奴才在查楚夫人的时候，意外发现还有人在查这件事。谁呀？清廷姑娘。和珅的女儿啊。这够热闹的啊，一下子这么多人都关心起这楚夫人来了。是是是。哎，师傅，急什么？急什么呢？那边，那边。嗯，哎，这边，这就是楚天英。想不到他就在您身边。楚天英，不是冤家不聚头啊。是。哎，爷，要不报官抓人？怎么抓？现在都不知道他人在哪儿。我在这儿呢。嗯。哈哈，画得挺像啊。大哥，要不要带我去官府啊？赏银可不低呀、啊。哎呀，大哥，你这是？小兄弟，咱出去溜达溜达。哎哎，这快呀！大哥，你不怕吗？官府通缉你，又没通缉我，你都不怕，我怕什么呀？我可是朝廷钦犯啊！和我在一起，万一我被捕了，你也会有麻烦的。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我这时候甩了朋友，算什么男人呢？我就知道我没有看错人，大哥。是条汉子。那就喝两盅。两盅两坛。那咱今晚一醉方休嘛。啊，皇上请刺客喝酒。皇上多潇洒，这才像男人，哪像你呀、啊、我本来就不是男人。你呢？我快点快点，哎呀！这是楚天英，我可逮着你了，大哥，兄弟，我还真对不起你，给你惹麻烦了。你们是一伙的匪徒，还想掩护他？给我抓起来！这是楚天英，让开！儋州乡税，广西盐税，云南盐客盈余，山西偏官三汛银，
全都免了吧。啊，何大人，这是一笔多大的数目呀？行了，你们也不想想，百姓如果被你们榨干了，你们也就没得捞了啊。摊子怎么写啊？写不好很可能就成为一个贫字。下官立刻去办。哎，你刚才说的是果亲王的事儿？又是这位亲王，他什么事啊？小王爷令各处织造官差购置蟒袍、朝衣、刺绣、古玩，只给了一点小钱儿，这笔数目没法填呢。这笔数目我来填，这不妥当吧？老让您掏钱。果亲王是皇上最心疼的弟弟，别再让皇上操心了啊！下官明白。何大人，何大人啊！好了好了好了，别急啊。一个一个来啊。诸位大人，明天请早吧。何大人，何大人，我也得听我女儿的啊。送客。何大人告辞了。下官告辞。哎，不许抽。爹实在是太累了，就抽一口，就抽一口。不行，您看您都咳成这样了，还抽啊？这药怎么还没喝呢？这药实在是太苦了。苦您也得喝，这是郎中特别替您开的方子呢。什么郎中啊，就是一位江湖大夫，他就是为了骗点钱，别听他的。爹，您别看人家是跑江湖的，人家可是有真本事啊。您看那朱大人他昏倒了，两针就把他给治好了。那是碰巧他蒙的。爹，您就喝了试试，要是不灵啊，女儿明天找他算账去。喝嘛，快喝啊。铁盒。哎呀，爹，怎么样？哇，这药实在是太苦了。我相信这个郎中是存心整我，他是把全世界最苦的药全放在一个碗里。不过，爹告诉你一句话，看着我这女儿啊。我的心里甜滋滋的。爹，我小时候爹常会唱一首歌给我听，那首歌是鹅鹅鹅。对对对对，鹅鹅鹅，曲项向天歌，白毛浮绿水，红掌拨清波。爹，你小时候为我做过的事啊，我都记得一清二楚。可是这也奇怪了，为什么娘的事儿我一点都不记得了？啊，那时候你还在摇篮里，你娘就去世了，你怎么会有印象呢？哎，对了爹，我明天想回京城。回京城？嗯。啊，那想回就回去吧，扬州住不惯。住得惯，只不过我想回去看奶娘。奶娘？嗯。啊，那你想她就回去看她吧。奶娘从小把我带大，我是有点想她。那就回去看看。好好。老爷。老爷。嗯。今天不管哪位大人来见，一概不接待。嗯，老爷，行宫来人，让老爷立刻面圣。丫头，我。爹，您就早点去吧，早点回来，明天一早我就坐船走了。好吧，那爹先去了。快去，走。哎，不许抽。不抽不抽不抽，阿仓小心点啊。哎，
我怕我误了大事，不得不三更半夜惊动何大人，望何大人恕罪。你做得很对啊，公公。怎么样，请大夫看过了吗？郎中亲自给他扎了两针。郎中？他还老实吗？嘿，老实，老婆进宫了，他还能不老实？老婆？什么？八旗一条街？嘿，怪不得呢，我都进了屋子都没找着你，闹了半天，你们俩逛大街去了？逛大街？哼，那是皇上微服私访，他让我带着他去查八旗子弟的事儿去了。哼，你以为我们逛大街呢？我这是重任在身，谁像你那么整天游手好闲的，跟什么蜻蜓啊、蝴蝶啊大情骂俏的。哎呀，你以为这当皇上风流啊？哼，这回啊我算尝到了，出门的时候又是太监呐、啊、又是侍卫呀、啊、一大堆，那宫女儿你瞧着一个也不能碰，我在这扮皇上我吃苦头，皇上在那扮我他净吃甜头。什么甜头？这还用问呢？啊，你吃醋了？有点。好，这说明你心里有我才这样。阿丽啊，你放心，大美我呀保证可以立三座贞洁牌坊了。真的？嗯。那我就放心了。哎，大梅啊，嗯，我虽然在这当着皇上，可是我这心里头啊，那真是天天都在想着你啊。真的？真的。阿丽啊，这下好了，苦日子都过去了。对。嗯，你现在是皇上，我呢也可以当两天皇后过过瘾了。是啊。太监们留下，那些宫女们啊都歇着吧。啊，哎，我听着话里的意思你有点吃醋啊。嗯，能不吃吗？万一那只蜻蜓又飞过来了呢？啊啊，对对对对对，那你是因为有我才吃醋的？嗯。大梅啊。阿丽。好。嗯，这下啊，大门、哎呀，死鬼，怎么插门呢？这是宫里的规矩，我睡的房间不能插门。何大人，您来了，有事啊？何大人啊？啊，就是那唱戏的何大爷吗？啊，何大爷，你怎么上这儿来了？我怎么来了？嗯，我来给你们道喜来了，我来闹洞房来了，还问我怎么来了？我正要问你呢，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何大人的。嘿，我们家阿丽在这儿呢，下了圣旨就把我给抬进来了。什么？还下了圣旨？你好大的胆子啊你！何大人，我您听我给您解释，何大人，何大人呢？您听我给您解释解释。我不要听你解释，马上让他走。凭什么走？凭什么走？我来看看我们家夫君还不行吗？啊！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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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不跟你说，我不跟你说，我跟他说，我已经跟你说了多少遍了，红丽，马上让他走，他要不走，你，他能做到，红丽，我跟你说了多少遍了啊？临行之前我就跟你讲，这次下江南为了皇上的安全，到了扬州绝对不能跟你的家人见面呢，啊！再者说了。古往今来，凡是跟着皇上外出巡视的官员，不管大小都不能带家眷啊！你可倒好，还把老婆弄到行宫里来了，还弄得这么红红火火、春意盎然的，你让我们这些人怎么想？饱汉子不知饿汉饥。不是何大人，这都不是我的，刚才那个宋大人，这都是为你好啊！谁愿意干这棒打鸳鸯的事儿？我呀。是想着趁这事没人知道赶快让他走啊，这样可以大事化小小事化了，皇上那边也好交代啊，懂不懂啊？啊，我懂我懂。阿丽，我改天再来看你啊。哎，不准、啊、有空上街边坐坐啊。不准。好你个何大爷，嗯，左一个不准右一个不准、哎、你还有人味吗你？哎，不不不，哎，你居然别这么说，他就是和珅，何大人。和珅怎么了？他的官能带得过皇上去啊？我去告诉皇上，让皇上立马放你回家。哼，那皇上听我的，我跟皇上什么交情啊？你跟皇上什么交情啊？瞪什么眼啊？
当心眼珠子掉地上。嗯，行了行了，别说了，路上小心啊，走。哎，那什么，我告诉你啊，出去不准乱说，这儿的情况不能透露给别人啊。哎，别，你放心，我一定救你出火坑。什么话？皇宫成了火坑了？哎，不不，何大人，你副嫂人家他不会说话，您别跟他计较啊。我送送他啊。站住！走。哼，像话吗？来皇上送老婆的，回屋待着去，待着去。我也不能白来一趟。你想干什么？带点点心回去给娘吃。嘿，嘿，你说这是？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催什么催？催什么催？不就点点心吗？小气鬼！这个，你这个老婆，她全拿走了。大梅啊，你慢点。酸不酸？何大人，何大人，什么事儿？公公，舍楞醒了啊？醒了吧？哼，我还真是妙手回春呢。这是军机大臣何大人，有什么事儿，你就说吧。不，我一定要见到皇上，我再说。有请皇上。这，郎中，该你上场了。嗯，走吧，等半天了。帽子，帽子，帽子戴反了。哎，好。摆出点皇上的架子来。哎，走走走。舍楞，你醒了？参见吾皇。吾皇万岁，吾皇万岁，万万岁。平身，平身。皇上啊，何大人也平身吧。谢皇上。皇上，我可见到你了。舍楞，皇上在此，有什么话你说吧。皇上，求您开恩，救救我们，救救我们一家人吧。一家人怎么了？全病了？我爹充军的时候我还是个孩子，可我已经是个罪人了。我弟弟妹妹都出生在宁古塔，可他们一出生就成罪人了。他们有什么罪呀？是啊，他们都犯了什么罪啊？我们读不上书，没吃的，没穿的，我娘被冻死在雪地里，我妹妹被活活饿死，我们究竟有什么罪啊？皇上，您开开恩，救救我们一家人吧。我们就算有罪，也用一家几十口人的几十年时间完全都把账还清了呀。皇上。哎呦，轿子来了，轿子来了，快来了，过来过来过来。哎呀哎呀，是是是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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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，姑娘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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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呀，恭迎娘娘。公主，这怎么回事啊？恭迎娘娘，我们等候多时了。恭迎娘娘。大梅回来了。是啊，我们大梅回来了。大梅，娘娘您请啊。娘，我回来了，我回来了。大梅，你见到皇上了？见到了，见到了。他的身子好吗？啊，挺好的。他都跟你说什么了？他说挺惦记你的。啊，皇上还想着他？不会吧？皇上平易近人嘛。哎呦，哎，对了，李阳，你看他还带着点心呢。来，李阳，走，咱进去。来来来来，大门，昨天还三针九裂的呢，说要跟皇上同归于尽，今天还全变了。嗨，人家是棒棋，他是棒龙。走走走走走，走走走。江南制造局曹大人李道，两会验证张大人祝大梅姑娘永葆青春，苏州镇大人祝您凤体安康。驾！驾！
相信。大小姐，大小姐，大胆的匪徒，你还不招供啊？哎呀，宋文龙啊，我怕你是不知道我是谁呀、啊。你是水寇胡四啊，还是山贼王七啊？我那么像坏人吗？哼，瞧你那像，獐头鼠目啊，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东西。你这眼力可真够成问题的。我眼力有毛病？嘿，告诉你小子，就我这两只眼，尤其看人，那叫一个准儿。你少废话。楚天英在哪儿？你把何人叫来，我就跟他说。何？那何大人的名字也是你叫的？甭废话，你们匪巢到底在哪儿？我说了这秘密，还就只能告诉何深。呵，龟孙呐，就这么点功劳，你也得给何大人送去啊？啊，你是怕何深抢了你头功啊？是我申你还是你申我呀？我告诉你啊，今儿个甭打算见着何大人了，你说不说？不说我可对你不客气了。怎么样，怕了吧？我还告诉你，何氏厉害得很，你恐怕还瞒不住他。你别老拿何大人拿出来说事儿。我告诉你，即便他现在在这儿，我也不怕他。大人，大人，何大人来了。何大人怎么说来就来呀？这不是要命吗？这不知大人驾到，有失远迎，请大人恕罪呀、啊。宋大人，恭喜你啊！恭喜，喜从何来呀、啊？你不是抓到了行刺皇上的刺客吗？这可是大功一件呢、啊！哎呦，这都跟您运筹帷幄是分不开的呀。可是不敢当，我一直被蒙在鼓里，我怨什么仇啊？下官正要呈报大人，没想到大人就来了。楚天英抓到了吗？楚天英没抓到，抓到他一个副手。副手。您看看，就这小子是茅坑里的砖头，又臭又硬啊！你知道你抓的是什么人吗？他可是黄黄三爷。哎，我这身份可不能暴露了啊！哟，你什么身份呢？啊呸！你不就一刺客吗？我们何大人威名震天下，你就老实交代吧！你不要再说了，我来审。把门打开，把门打开，都滚，都滚出去，你也滚啊，滚，我滚，我滚。奴才参见皇上。起来吧，起来吧，赶紧坐着。哎呀，那宋文龙啊，挺可怜的，他还以为抢了你头功呢。这混账东西，奴才一定重重办他，重重办他。不知者不为罪，挺卖劲儿的，不怪他。皇上总是宽大为怀啊。皇上，奴才正有件事向你禀报。舍楞回来了。舍楞？啊，哪个舍楞？就十阿哥允娥的儿子，他从流放地私逃了出来。石叔的儿子舍楞。哦，想起来了，小时候在石叔家玩的时候还跟他打过架呢。他来什么事儿啊？他求皇上赦免他们全家回到中原。哦，他们家多少人呢？加起来有四五十口子吧。和珅，你是不是安排他们返回中原呢？皇上，如果允娥一家赦了的话，那十四阿哥允提一家您赦不赦呀？还有五阿哥、七阿哥，人虽然亡故了，但他们的家人也在宁古塔，您是不是一并也赦了？如果那样的话，牵动的人数是不是太多了？
这些人当年都是因为跟先帝争皇位获罪，都过去很多年了。话虽然是这么说，可是皇上，他们居然敢跟雍正爷作对，那实在是十恶不赦呀。那是几十年前的事了，之间还不能冲淡恩怨情仇吗？皇上，雍正爷之所以定他们的罪，那是有道理的，他们实在是罪有应得。罪有应得？嗯，舍勒那时候是孩子，他懂什么？他哎呀，皇上，雍正爷定的案子那就是铁案如山，不好翻的呀。雍正爷定的案子就不能翻吗？皇上，恕奴才斗胆直言，您的江山是雍正爷交给您的，您的地位是雍正爷传给您的，如果翻了雍正爷的案子，您想想太后能答应吗？太后啊，皇亲国戚能答应吗？整个八旗能答应吗？那将是一场大风暴啊。皇上圣明啊，您如果翻了这个案子，有两个字足有千斤重，您得扛着呀。两个字？不孝。不孝啊。皇上，多一事不如少一事，千万不能让他们回来啊。阿庆，起来吧，起来吧。谢皇上。和珅呢？你听这风声，就是从宁古塔吹来的啊。哎，皇上，在宁古塔，他们都说您宅心仁厚，我才赶来见您啊。嗨，这冰天雪地的，你还真能逃出来呀、啊？我逃了。又被他们抓回去，可抓回去我还是要逃，我就是要离开那个人间地狱。皇上，我为了见您，我这一走就是整整三年呢。哎呀，从宁古塔到这儿，那就像唐僧取经一样，得经过九九八十一难呢。舍楞，你可真够愣的。我不怕，我只要见到皇上您，我再难我也不怕。现在好了，我给你扎两针，再给你开一剂药，保还你一个铁打的金刚。啊，在宁古塔，他们把我们当牲口，当牛当马，可在这儿，皇上您给我看病，您把我们当人看。皇上、快起来快起来，起来。皇上，我可又为你做了一件功德。皇上、哎、快起来吧，起来，你刚醒过来，身子虚，你不能太激动。皇上，舍了你的身子不要紧，可我们一家人的命才要紧啊。哎，皇上您不能见死不救啊。哎哎，别激动，皇上别激动啊啊，你现在身子太虚了，来来，坐坐坐坐，不，哎，坐坐。哎呀，我跟你说啊，你不能激动啊，我先治好你的病再说。啊，坐坐坐坐坐，我先给你开个药方，救命的方子。好。当归啊，这当归啊，它活血补血，排毒化脓，又叫前归啊，山夷，文进。又叫夷陵汁、哦、啊哈、啊！皇上，朱大人有要事求见。啊，好好，我先去一下啊。什么话说？我不是你的亲爹。您到底对我爹娘做了什么事？
害死我爹娘的。您杀了楚夫人是不是？没有，没有啊，孩子，事情不是像你想象的那样，不是的。那你为什么要下令毁掉所有的证据？为什么要下令任何人都不许提到楚夫人？胡说！我没有胡说，我请狐狸帮着查过，所有的指令都是您下的，要掩盖你自己的罪行。你逼死我娘，你逼死了楚夫人。没有，事情不是这样的。那你就再告诉我一次，我有勇气再听一次啊！我不能说。这又是为什么？这件事牵扯到皇上，我无权说出来。这件事跟我娘有关，我也有权知道。我不能说。你要是不说，现在立刻就去死。我永远都不会说，永远。嗯，傻愣啊傻愣啊，你可真傻有傻福哦，大清国的皇上亲自为你煎药。哼，嗯，哟，何大人，怎么了这是？这么气冲冲的，红林，你说，你到底跟蜻蜓说了些什么？没说什么呀，我跟蜻蜓，没有啊。你帮他查楚夫人，你居然查到我的头上来了？没有没有，何大人，我绝对没有。我跟蜻蜓说了，我不敢。你夺走了我的女儿了，你知道吗？你夺走了我的女儿。小姐她怎么了？我告诉你，就是你把我的女儿给逼走的。别说你是个假的，你就是真。何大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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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舍楞逃了。什么？你等着。别跑，站住，站住，站住，别跑，站住，别跑，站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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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跑，别跑，站住，站住，别跑，站住。何大人，你凭什么抓我？有你什么私逃？我是奉皇上圣旨才走的。圣旨？圣旨在哪儿呢？圣旨在我怀里。喂，那圣旨就在皮囊里呢。这算什么圣旨啊？没错，这是皇上亲笔写的。这是药方子？对呀，这是皇上给我们全家人开的药方。什么？当归呀。皇上说了，我们应当归来。皇上赦免了我们，皇上让我们归来了。这明明就是一个药方子嘛，这个肯定把这方子交给舍楞了，舍楞把他当成圣旨了。要不怎么说他是个傻愣傻愣的呢？他以为皇上要赦免他们，叫他们回来。
赦免？嗯，那也不错呀。你懂个屁！哦，对不起，皇上，这要是一赦的话，那所有流放的人都得赦了，你担当得起吗？我就写了个当归，要早知道我就写枸杞，不就没事了吗？你这是干预朝政，罪该万死。你可，皇上，我冤枉啊！皇上，皇上，郎中故犯天条，应当斩首啊！皇上，小的冤枉，您得给我做主啊！皇上，一张白纸怎么能算圣旨呢？啊，是啊，皇上圣明，要怪就怪那个舍愣，这明明一张药方子，他愣给当圣旨了。大悲在，玉玺这。盖了玉玺才是圣旨啊，老人。奴才在。现在你可以把圣旨交给舍楞了。啊，这啊，遵旨。嗯，药方真成了圣旨了哈。告诉舍楞，大清的皇帝赦他们无罪，当年发配的人全都当归。遵旨。皇上，微臣真的抓住那刺客了，可那人又让何大人给带走了。哎呀，宋大人，我连刺客警我都没见着，哎，我怎么跟你升官嘛？哎呦，微臣实在冤枉啊，这么一个大功劳又被和珅给吞了去了。哎呀，你说话是越来越没谱了，人何大人什么人啊？那多大官啊？哦，抢你的功劳，切。哎，皇上，他的顶戴就是对我的迫害，他的花名写着三个字儿，不公平。哎呀，宋大人，你也别太夸张了，不就这一回吗？怎么就这一回呀？这20多年，我为皇上不知道做了多少事儿，可您都不知道，您只知一个和珅，哪知道我沉冤难伸呢？哎呦，可怜的宋大人呐！20年的功劳都被人吞没了，看来你有一本血泪账哦。是啊，一笔笔，一本本，都记着微臣对您一片忠心，记载着和珅一片狠心。今天我好容易见着皇上了，就如同拨开云雾见太阳啊！我要吐吐苦水啊！好，反正这闲着也没事儿，那就说来听听吧。你要听活的，听死的？有一个楚夫人，你听说过吗？楚夫人？啊？哎，我还真听和珅说起过此人。啊。这人还真跟和珅有关系。哎，啊，那你就替朕好好查一查。皇上要查和珅的女人？嗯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查他，查他。嗯。啊，皇上，扬州知府方宝坤求见。哎呀，没看朕正在这忙着呢吗？有什么事儿让他找何大人说话。皇上哪人见他呢？叫他一边凉快去。方大人说有急事求见。急事？你看着都找到皇上这儿来了，能不是急事吗？那就叫他进来吧。叫他来吧。这扬州知府方宝坤叩见皇上。啊，来了。好啊，有什么事儿说吧。说说。启禀万岁，监察御史傅一平突然失踪了。傅一平怎么回事啊？不是皇上您派傅一平来江南核查钱粮税款的吗？哦，嗨，你看朕这一忙倒把这事儿给忘了。哎呦，他跑了。傅一平，他好大的胆子，
八旗一条街偷税漏税的事都被傅一平抓到了，他把所有重要的账目都带走了。出动全部人马，立刻将傅一平缉拿归案。是。放肆！我乃监察御史，谁敢动我？傅大人，我们奉命行事，请勿见怪。带走！放肆！你们要干什么？放开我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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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要干什么？你就是行刺皇上的？没错，我就是楚天英。你我素昧平生，为何出手相救？哎，过来。官府要抓的人一定是好人，我不能见死不救啊。壮士，我有一件重要物品能交托给你吗？不行，现在到处都在追击我，我随时都有被捕的危险。壮士，这件物品要是落在官府手里，那就完了。前面就是高升戏园，你去找一个叫大梅的姑娘。大梅，她是女中豪杰，非常可靠，你找她就对了。多谢壮士。他们在哪儿？我引开他们，你快走。好，壮士，后会有期。皇上还没回来啊？他不会回来了。皇上微服私访，总是不安全，还是回去的好啊。可他的戏本还没编完呢。皇上回去了，我们阿丽是不是该回来了？大梅，哎，大梅。大梅，班主，您好好的看看。哟，这道具这么漂亮啊，跟真的一样哎。哎呀，什么道具啊，纯金打的啊，真的。嘿嘿，嗯，八旗一条街送的。这帮坏蛋，他们能这么大方啊？哎，大梅，这不全亏了你吗？平常这帮八旗子弟啊，净闹事儿，今儿可倒好，送礼来了。人呐，都在大厅等着呢，非要见您一面。这帮东西把我当成什么人了？这不是吗，大伙儿啊都想看看皇上的女人什么样的。这帮王八蛋，我不去。我去，我去。娘。班主啊，我去谢谢人家，顺便呢把这些礼物退回去。我知道了，大梅是娘娘，要见呢也没那么容易。您慢着点。你就是大梅姑娘？你看够了没有？看够了没有？你能帮我交一件东西给皇上吗？嘿，我说你们这些人呢，说来说去还是要送礼，要拍皇上马屁是吧？告诉你，没门。大姐，你要是帮我这个忙，我送你良田百亩，豪宅三座。切，这些东西我不稀罕。我家纹银千两。哼，我告诉你，我不稀罕。你给我出去。大姐果然是个正直的人，我放心了。大姐，你这是干什么？大姐务必将此物交给皇上。一件破衣服交给皇上？大姐拜托了。记住，一定要交给皇上。我才不帮你送礼呢。站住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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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走走走，一定走，走走走，一定走。你手怎么了？刚刚打了一架，没事。去叫人来。是。和珅的信，写给谁的？写给大夫人的。他信上说我要回京城，明着是去看奶娘，暗地里是在查我自己的身世，还特意交代大夫人，叫她布置好，不准泄露。和珅反而上了你的当，这封信是不打自招。我没有骗你吧？你真的不是他的女儿？那我到底是谁的女儿？你是我娘的女儿，楚夫人的女儿。楚夫人，她是怎么死的？什么罪也没有，就是因为皇上看上了我娘，给我爹安了个罪名，让他充军边塞去了。那你娘后来呢？后来等你进了宫，只要让皇上一开心，天英他爹回来了吗？我爹也死在边塞了。皇上真的会这么做？清廷，你记住了，娘是皇上逼死的，爹也是让皇上给害死的。你能见到乾隆是不是？你想做什么？杀了他。官兵来了，快走。何大人在此。带走，走走走走走。清廷，你一直跟着我，还不是为抓楚天英吗？你太卑鄙了！你楚天英行刺皇上，十恶不赦，缉捕他归案，是爹的职责所在啊。
蜻蜓。蜻蜓，咱们还是回家吧。回家？回哪个家？傻丫头，当然只有一个家了。我当然知道我只有一个家，哪儿要有亲爹娘，哪儿就是我的家。你的亲爹娘已经不在人世了。是皇上逼死他们的。哎呀，你是个孤儿，从我捡了你，你就是孤儿，没有谁害你全家，皇上没有，我更没有。你现在跟我说的话我都不相信。哎，丫头。何大人，启禀何大人，傅一平已经抓到了。好，走吧。啊！何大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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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了，何大人，何大人，何大人，哎呀，爹！大梅姑娘，干什么呢你？哎呦，宋大人您来了，你有事儿吗？恭喜恭喜，这回你得感谢我了吧？谢你啊！要不是我，你能进宫见皇上，能有这么些人给你送礼，巴结你？大梅姑娘，吃水可不能忘了挖井人呐！啊，我知道了，宋大人，您就是那个挖井的人。嘿，有良心，有良心。那你怎么报答我呀？报答啊？啊，有了，等着，来。这个给你。哎呦，我不要这个。你嫌它小？那你自己选吧，你看哪个合适。不啊，你选。不是，我不想要这个。哎，大梅姑娘，我呀，我是想让在皇上的面前吹吹风。吹吹风？吹什么风啊？就是帮我在皇上面前吹吹这个枕边风啊。枕边风怎么吹啊？哎呦，就是帮我美言几句，说我文能安邦，武能定国。啊，宋大人，这个风啊我能吹。哎呦，就是我再也见不到皇上了呀。啊，这个可恶的何大人，他再也不让我进宫了。何大人，他怎么还管皇上的事儿啊？他可凶了。对了，他还骂你呢。还骂我？对呀，说你多管闲事儿，不该送我进宫。岂有此理，我这也不是为了皇上吗？啊，他这是妒忌，他妒忌我立功啊。对，就是妒忌。哼，这些官里头啊，我最恨他了。宋大人，我觉得您挺好的。我要是再能进宫见到皇上啊，这枕边风一吹怎么样啊？哼，我要把那个姓何的给吹下来，把您啊给吹上去。哎呦，太好了。可惜呀，这何大人守得太紧，我进不了宫，这风怎么吹也吹不到皇上的耳朵边去呀。我有办法。真的？真的，我神不知鬼不觉的就把您送进行宫了。那我见到皇上就一定大吹枕边风，把您吹上顶峰。把和珅气疯了。要不要请太医啊？嗯，请太医干什么？他又没有生病啊。他都这样了你还说他没病啊？我看你真是江湖郎中啊。哎呀，他是累的。累的？哎，你看他一副外强中干的样子，哼，他脉象虚弱透了，最需要的就是静养，千万不能动了气。哎，晴晴姑娘，你可别再气他了啊。他要是急火攻心，那后果就不堪设想了。我知道了。嗯，醒了。丫头，扶我起来。嗯，来，
哎，何大人，我可替你管教孩子来着啊。你真是多事啊，我就喜欢丫头跟我闹。嗯，爹，你好好休息，我就在这儿陪您，哪都不去了。那好。哎，郎中啊，想不到你还真有两下子，我现在觉得好多了。你能不能再给我推拿一下？啊？你还要让我给你推拿呀？啊？我得去办公室啊，我得站起来啊。哎，别，何大人，您千万不能下床，记住了，静养啊。我走了。没法静养，没法静养啊，我这病在床上会越躺越重的，我得去办事。爹，丫头，你是会武功的人，你帮爹按摩按摩。行，来。行吗？真舒服，真舒服啊！爹，嗯，我看您再躺一会儿吧。啊，不不，爹不能再躺了呀，爹得站起来。可是一定要站起来。